大家好，我是貔貅专卖店精美艺品店的义军老师。在镜头上面看到我们的主角了吗？这个主角叫做绿钛金貔貅。听过绿钛金貔貅吗？今天要介绍绿钛金貔貅。那介绍钛我们的主角之前呢，一样好要介绍一下我们的关于我们的一些的相关资讯，让大家能够很快的就可以找到我们貔貅专卖店了。我们的貔貅卖场中文网址精美艺品店点 TW 就可以直接连接到我们的卖场了。那我们期末拍卖、虾皮拍卖通通都有，而且卖场下标可以刷卡。再过来呢，貔貅一百问呢，就是老师专卖貔貅超过十年以上，针对大家常问的一个问题，都收录在貔貅一百问里面。招财貔貅点 TW， 如果你对貔貅想要了解，好，然后我有好多貔貅问题，通通都可以到我们的招财貔貅点 TW 就可以直接连接，看你有没有想要问的问题，答案在里面。一百问不是只有一百个问题而已哦，目前已经到了180个问题了，而且目前陆续都在增加当中。那我想预约到现场选购，我想现场看老师开光。好，那我们预约的方式还有老师的服务项目呢，就是在我们的貔貅开光点 TW 就有老师的我们的预约的方式，我们店面的住址。好，如果你想要预约来现场的时候呢，那就请你先点这个网址，先了解一下我们预约的方式，再跟老师预约。好，那里面都有写的非常非常的清楚，所以在预约的之前一定要先去看再预约，不要看都没看就来预约。好，那除了 FB 之外呢，那我们有 LINE 的群组了。除了 FB 一直会公布我们最新的讯息之外呢，那我们的 LINE@ 我们的 LINE 的群组呢也会呢都是这个去发布我们最新的一个资讯在里面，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加我们的 LINE 的群组。怎么加我们的 LINE 的群组呢？当然就是我们的 ID 小老鼠，要记得多一个小老鼠 GINA09288， 小老鼠 GINA09288 就可以到我们这边了。好，就会到我们的群组了，所有的最新的资讯通通都会在里面。那除了我们最新的资讯在里面之外呢，那我们这个除了 FB， 大家可以按 FB 按赞，那我也非常大家记得也要帮我们在 LINE 的群组里面 LINE 的这个群组好里面按赞。好，一样我们将来都会办活动。怎么样到我们的按赞呢？这是你会到我们的页面，这是我们的页面。好，这是我们的页面，要记得这个房子的地方，要记得房子的地方把它按下去，按下去之后呢，它就会到我们的这个地方了，要到小可爱，我们的小可爱的人头按进去，点按进去按赞，就是按赞。好，所以呢目前当然按赞的人数不多，但是呢对于这些默默帮我们支持我们的人，好，我们都一定会有一些这个赠品活动。好，所以大家一定要很努力帮我们按赞。好，所以就是文章当中就是这个小可爱的人头把它点进去按赞，好，所有赞的数就会在里面了。好，所以除了 FB 帮我们按赞之外呢，要记得好要到我们的 LINE@ 我们的 LINE 的群组这个地方帮我们按赞。好，简单来介绍一下我们的资讯。好，这样大家对我们会有更新的更进一步的了解，对我们精美艺品店会有更进一步的了解，怎么样可以很容易就找到我们了。好，今天还是要回归到我们主题了，就是我们的绿钛金貔貅。绿钛金貔貅就是我们的主角。诶，我们都知道金钛金，其实在市面上常常都会看到，就是金钛金，它是金色的嘛，对不对？那绿钛金呢，顾名思义，当然它就是绿色的钛金了。好，你看到我灯光底下照一下给大家看一下，
所以绿钛金来讲好了哈，当然有人把它当然我讲绿钛金，也许有一些人比较，我相信也有同行的人在关注啦哈，或者说比较有这个鉴定专家啦，或是矿物学家等等，对于这绿钛金的名词，他们并不能够去接受。但是呢，那个我不是鉴定专家，我也不是矿物学家啊，那我觉得用一个大家能够耳熟能详哈，大家能够接受的名词来去形容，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好，那所以它叫绿钛金，也可以叫绿法金而已，但是我就偏偏要叫它绿钛金。好，我觉得这个名词很好，我喜欢。好，那先讲一下哈，绿钛金它里面的一个为什么叫做绿钛金。那当然绿，所谓的意思说，当然叫绿法金啦，因为大家看到了吗，意思就像头发一样。好，那绿钛金内体呢，包含就是它里面的内部包含了有绿色的针状矿物质，好，绿色的针状矿物质，这些绿色的针状矿物质分布在水晶内部，就像水晶包含着法师一样，所以呢，大家也把它叫做绿法晶，好，然后呢，我把它叫做绿钛晶。那当然呢，这个绿色的矿物质，针状矿物质是什么呢？这个呢，我不是鉴定专家，我不是鉴定专家，我也不是矿石专家。好，那这个来讲好了，应该是就是说所谓的绿色的这个针状矿物质，它是属于起阳石或者是电气石的一种。好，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叫做绿钛金了。那它一丝一丝里面的针状物呢，就是可以将这个晶体，因为我们的一个水晶形成可是几千年、几万年嘛，对不对？那这个针状物呢，可以将晶体里面的啊貔貅里面的一个能量呢，引导到佩戴者的身上。所以呢，它跟钛金的原理是一样的，只是说钛金来讲，我们一般知道它的里面是金色的嘛，因为它的里面的矿物质，针状的矿物质是绿色的，所以我就把它称为绿钛金了。好，这样大家了解了吗？叫做绿钛金。好，让大家就是很能够去接受这样的一个词，好，这样的一个名词来去形容。好，那所以呢，那绿钛金大家常常会把绿钛金跟绿幽灵混为一谈。绿钛金跟绿幽灵什么不同呢？这个好，稍等我一下哦。好，这个是绿幽灵，这个是绿钛金。绿幽灵跟绿钛金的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第一个，它们里面的结构体不一样。结构体怎样？结构体不一样。第二，看一下，这个是绿色的针状物，它叫做绿钛金。那绿幽灵呢？意思是它里面是一个火山泥，但是呢，你看火山泥，所谓的幽灵的形容，因为火山泥会形成各式各样的一个风貌，好，不同的一个样式，所以来去形容，就是绿，所以这个幽灵是形容它会呈现各式不同的一个风貌的形容词，好，来去形容。所以第一个，它的里面包含的物体不一样，一个是针状物。好，一个是火山泥，一个是绿色的火山泥。好，所以他们是不一样的哈。所以大家常常把绿幽灵跟绿钛金哈，去做一个比较，去把它做一个比较。好，第一个它里面的晶体的内容包含物不一样。再过来呢，大家也喜欢问说，那到底我今天的到底绿幽灵的磁场强还是绿钛金的磁场强呢？其实每一个矿石都有等级去区分，很难讲说我的绿幽灵磁场强还是绿钛金的磁场强。为什么呢？假设来讲好了，你的今天等级低的这个绿钛金，搞不好等级低的绿钛金会比等级高的绿幽灵磁场来得弱。那你今天等级没有这么高的绿幽灵，当然它跟钛金比来讲，好，当然它就比较弱了嘛。所以每一个矿石它都有等级分，但是就以我们的卖场来讲，就以我们的卖场来讲好了，那我们绿钛金，你看灯光底下照有没有像头发一丝一丝的，有没有看到像那个火山泥，像森林，有人说它像森林一样，好，就像森林一样，的确是很像的啦。好，那所以呢，就我们的卖场来讲，我们的绿钛金的
等级会比绿幽灵的等级来的强。好，我们的磁场绿太晶的磁场能量会比绿幽灵的磁场来的强。那绿太晶有什么样的一个特别的一个磁场呢？其实如果简单来讲，绿太晶就是绿幽灵的升级版了。那不管绿幽灵也好，绿太晶也好，它都属于叫做事业水晶。甚至我们有一句话来形容绿太晶，就是说你有了绿太晶貔貅就不愁没事业，有了绿太晶貔貅就不愁没事业。所以绿太晶它就是一个事业的一个水晶。好，那绿太晶的磁场能量非常的强。好，我们来看一下手链好了，我们就来看这一条好了。好，它的能量非常的强。好，那可以帮我们招来，帮我们招正财。好，大家可以看它的丝。好，可以看它的丝。好，可以看它的丝。好，它可以帮我们招正财，让我们的事业能够顺利啦。好，然后可以对我们，如果对于想要自己的事业想要升官啦、加薪，好，或者是对于待业当中我想要找到一个好的工作的情况之下呢，好，可以佩戴这个绿太晶，可以佩戴绿太晶。为什么它都还是蒙蒙的呢？好，稍等一下哦。好，稍等一下，这么美的东西它都不呈现给我们大家看。好，这边这个不是，那先讲一下好了，先讲一下这个圆珠，好，这个绿太晶的圆珠是绿幽灵啊，我们是用绿幽灵串成的。好，这个不是绿太晶，因为绿太晶圆珠的话，目前没有应该是有绿太晶的圆珠啦，但是它的价位就整个来讲好了，它就会提高这个一条手链的这个价位了，好，它就非常非常的高了，好，所以我们用绿幽灵，好，就我们用绿幽灵的圆珠，好，来去串这个绿太晶，其实就是我们都知道绿幽灵，其实绿幽灵就是守财嘛，守财的磁场非常的强，那一方面来去辅助这个绿太晶，好，辅助这个绿太晶，好，所以大家看，你看，哇，大家看到了吗？啊，非常看一丝，非常非常的漂亮。好，这个就是绿太晶，所以呢，绿太晶主掌事业方面的磁场，可以带来好运气、好机会，并且有贵人相助，所以它是也是招贵人的一种磁场，它也是招贵人。好，对于创业啦，或者常常出差啦、谈事业啦，或是期望能够自己能够升官的朋友们，都非常建议可以带绿太晶貔貅来增加我们这一方面的一个磁场能量。好，因为这个针，你看我们的丝是非常非常的柔顺，是顺哦。太晶就是八字要诀，晶体通透，法丝分明。晶体透不透，法丝有没有分明，用这个八个字来决定太晶的等级。当然，所以在镜头上面看到这个绿太晶貔貅，当然它的等级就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等级。大家看我们的晶体透不透明，非常的透明。再看我们的法师顺不顺，非常的柔顺。好，大家看到有没有看到，非常非常的柔顺又多。所以大家看到，这是我们绿这一批当中绿太晶的一个最优质的一条貔貅了。好，最优质的，所以绿太晶是可以增加我们事业方面啦，事业方面的一个磁场。好，所以对于比如说我们想要升官，我们想要加薪，好，绿幽灵，我们可以绿幽灵就是我们的首选。所以说还是贵人，但是其实贵人有分很多种，到底绿幽灵就每一种矿石到底有什么样特别的磁场，其实我们在这边其实都只是做一个简单的叙述而已，没办法去做一个详细的说明啊，因为毕竟每个人的需求的磁场不一样。所以我到底要选择绿幽灵还是要选择绿太晶呢？还是在于说我们今天佩戴貔貅，你是希望能够增加改变自己哪一方面的磁场，好，还是由这个方面来去老师会根据你所希望能够增加改变哪方面的磁场来提供建议啦，因为没有办法去详述每一种矿石嘛。第一个，我也不是鉴定专家，我也不是矿物学专家，但是我知道每一个貔貅的磁场，他们所具有一个特别的磁场，那我是非常非常的清楚的。好，所以呢，
所以就是每一种矿石，好，所以我们在这边影片当中，其实我们都只能去做一个简单的叙述了。简单的叙述是让大家认识说，诶，这个大家相信这个大家也很少看到绿钛金貔貅，所以在这边就是给大家来去欣赏我们的绿钛金。你看，所以它的法师里面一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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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一师一师的，好，所以叫晶体通透，法师分明，所以它的师非常非常的顺。大家看到了吗？所以它的丝非常非常的顺。好，那我们手链呢，就是我们可以现场选购，选购之后呢，我们就现场我们都可以改手围，我们来现场的人我们都可以试戴，那试戴之后呢，我就现场帮你改手围，那改完手围之后我们就现场开光，当在开光的过程当中就会把注意事项就是讲注意事项，然后开完光之后呢，当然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带回去了，然后购买我们的貔貅，我们提供永久免费换线跟免费加持的服务。所以呢，不要再贪小便宜选那些选那些没有售后服务的店家了。买貔貅最重要的是，就是不要让你的貔貅变成孤儿，买了没人理你，也不回应你。我相信我讲的这个有某，我相信你跟某某网站买的人，我相信你都有心有戚戚焉，买了没人理你，也不回应你，说这个才是麻烦嘛，对不对？所以不要再贪小便宜买那售后服务的店家了。好，那我们提供永久免费换线跟免费加持的售后服务，不是线断了叫你自己去想办法，它是不可能的事情，一个店家最起码 的基本服务都必须要做到。好，那怪我们提供永久免费加持啦。好，那如果没有这些都没有，那你在买之前真的就要去想一想了，就要去想一想。所以选择一家专业的貔貅店真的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好，然后再过来呢，我们要对自己好一点，真的选一大堆，我们选貔貅，我常说选貔貅，选貔貅就是要一次到位啦，你选了一堆普通的貔貅，不如选一个真正帮助我们有用的貔貅，有用的貔貅 一只就够了，你选一大堆普通的貔貅，它还是普通的貔貅，有什么用呢？带了一堆的貔貅，就算你带了十只普通的貔貅，都是带了十只貔貅都是普通的，还不如一只真正对我们帮助有用的。好，所以不要再抱怨说啊，你的貔貅怎么没有帮助啦，这些等等。那我想请问你带的貔貅的磁场能量强不强？对不对？不是看到钛金就说哦，我带的是钛金，钛金有等级分，好不好？钛金都有等级分。好，绿幽灵也是一样，绿钛金也是一样，每一个都有等级分的。好，每一个都有等级分的。好，所以呢，要对自己好一点。好，我觉得比起高档的衣服啦、包包啦，我觉得选一个对我们帮助有用的貔貅。能量强的貔貅不是更好吗？貔貅可以让我们招财招贵，让我们的运势财运都能够去满满的。好，今天呢就来简单介绍我们的绿钛金貔貅。所以喜欢我们的貔貅呢，当然就刚刚讲可以到我们的卖场去下标了嘛。好，那下标呢可以刷卡。好，然后这个还是一样哈，来介绍一下我们的精美一品店点 TW。那当然，如果说不方便来，我们就可以在卖场下标，那提供手围嘛。那如果你可以来，当然也可以来现场选购，那我们就现场试戴了。好，那今天就简单介绍绿钛金貔貅给大家认识，谢谢大家的收看。好，然后下次再见咯，拜拜。